看到有人死。北市的早晨，7:05，出发。看前方什么都看不到，鞋子好湿哦。其实我觉得冷倒还好，最难受的是鞋子，每天要穿上那个冰冷的鞋子、冰冷的袜子，但其实这样是不太好。这个瀑布呢，算是蛮大跟壮阔的。今嘛卡早K， 早上怎么讲啊？套炸背雕。上面那个铁道，然后我刚从这个下来，这是需要弯腰的高度啊。有一种回到 Camino 的既视感，田野也超像的吗？很像哎、啊！跟大家说一件事情，现在已经要9点了，我到现在还没有遇到任何人。别说消息。手机快没电了，省电了。休息一下，风很大，好好笑。等下他们就会走开了。这是我今天的目的地。看着吗？刚跨过这个木头路，然后它这边有写说小心哦，过的时候要小心。啊，这边的树都被砍掉了，啊，手杀。这边下来之后要继续往这边走下去，接下来就是往下切，大概是在200上下。距离我要到的城镇大概还有6公里多。右脚呢开始觉得有点痛，一定要休息一下。今天至少一定要买双袜子。等一下去的城镇呢有户外用品店，不过它很小很小一间，所以就是要来碰运气。唉，很好的避风港，超舒服。但我不能休息太久，要不然会冷。至少1点前要到，加油！这边应该就会比较平缓，然后就比较上下上下，准备到我的目的地的城镇的尾上。对，究竟今天第4天会不会是我和姐姐的最后一天呢？这会是我们最后的合影吗？看下去。我现在看到了一个我超级喜欢的动物，我竟然看到了，而且超可爱的，它好像有一个小宝宝哎，他们现在都在看着我。天哪，我没有想到我会在这里，虽然我知道有机会看到，但是我没有预期到是 right now 高地牛，好可爱哦。嗯，那边其实还有一只，我是安全的。我有点想说这人到底要干嘛？这是他们算他们的家吗？发现这边还有一只。过桥之后，这边有指示。哇，
然后往这边走。一年水量、温度 December 最高是6度，最低是零下。雨要变大了。如果说你喜欢被关注的感觉，请来看羊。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只要你唱歌，一定会有观众。噔噔噔，噔噔噔。观众是不是要跑走了 ？OK， 来。各位报告，12点26，还有2.6公里。啊，加油 ，Keep going！ 哎，怎么还不动？动起来！孙姐，你再撑一下哦，我明天就不会让你这么冷了，好吗？相信我，你再撑一下下，我们快到了。可以的，可以的。每天的天气大概差不多中午过后就会开始雨会变大，估计半小时左右有机会。看到这个不远了啊！我今天从出发到这边，大家可以猜猜看我遇到多少？0个人！我遇到的都是成群，应该有上百只的羊，然后有3只的高地牛，但是没有看到任何人。这个天气有多少人不想来？很像是那种 Camino 点到点之间，然后会有很多人放碟石的地方。我刚抵达目的，现在有一个尴尬的点。看那个门牌上面写说 “No camping, no fire”， 所以我现在在思考，我先把鞋子换下来，可能还是背着包包，然后往前走。我觉得这边算是一个蛮不错睡觉的地方。如果还不能 camping 的话，还是我可以睡在这里，就是坐着，不想让明天太冷了。我思考一下，后来想说，我先去采买东西。最坏的打算，我有看到墓园。虽然我觉得在墓园那边不是很好，但是我在想说，在墓园的附近 maybe 可以找找看平坦的地方，然后是可以搭帐篷，这是最坏的打算。好，看有没有不错的登山鞋，这样我就可以把我的登山鞋丢了。OK。户外用品店也蛮大的耶，这么大。这种毛袜呢是8块钱，12.95，好可爱哦。Okay, I'm ready. Good luck. All right, here we go. Yeah, I'm ready for your guys. Oh, that's not been fun, well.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very welcome and safe travels. Yeah. And I hope you get to the top of Ben Nevis. Not necessary. I really need to go up there. So if I can go, it's fine. But if I couldn't, then it should be alright. Safety is the best. Yes. Oh, definitely. Definitely. Yeah. Safe travels, Yes. like I said. Yeah. Yeah. Know me so well that nobody else can do what you do. I just wanna fall in love this Christmas. 看起来超好吃的，哇！我决定来吃这边他们推荐的鱼汤，配一个面包这样子。然后这边刚好呢又有充电的地方，满满的料哎。如果抽筋的话，可以吃点盐巴。好多啊，里面料超多的。今天才拍说，就是要跟我的鞋子道别，没想到真的道别，非常温暖。我整个脚呢就很像是瞬间恢复能左脚，今天非常的痛，但我觉得换上新鞋，我可以有自信跑过去。
在时间是下午的5点45分，在那边充电充到现在。现在要去找住的地方，原本想说要不要在墓地，但觉得不太好，所以就走到哪算到哪，走。OK。换了一个新鞋，还蛮好看的啦。它这边是一个蛮大的休息站，就是有超商、咖啡厅，然后也有商店，然后商店里面卖的东西蛮多元，里面也有餐厅。再来就是这边可以加油，是这边一直直走，然后就是沿路看哪里有适合的地方。原本我是想在墓地，我甚至有想好就是要绕一圈跟他们就是请个安啊什么的，但我觉得还是比较好了，我还是安分的找一个空地扎营。这边是。网络上我有看到这边有一个屋檐，但我不确定是什么。不要好了，感觉好危险哦。我有点不太确定这个是干嘛的，但是我觉得还是要问一下。Hello。This is Yuan from Taiwan. I'm walking West Highland Way, and today is my day 4, but right now it's a little bit dark. I'm not sure whether someone pray here for you. Can I stay here for a night? I will keep it tidy and I will leave tomorrow morning. Also, I will be really quiet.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also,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 I know Merry Christmas is over, but the New Year is coming. I hope everything is good with you. Thank you. 现在是晚上的6点08分，然后我刚刚打好仗了。我今天真的超累的，在那个休息站充个电，等个2小时。我原本抱着找很久呢，才可以找到今晚扎营。后来呢，看到这边刚好有一个空地，它很平坦，旁边有一棵树，有人放花，所以我不是很确定它的用意。保守起见呢，要尊重，先问候一轮。我真的一度很想睡觉，今天还买了鞋子。我今天是一个非常累的状态，下午的时候就会跟我的双脚说，我明天绝对不会再让你这么的冷，这么的冷。没想到我就买了一双鞋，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已经有健行鞋，而且它不是可以套冰爪的鞋，所以考量到它的常用性呢其实比较少。但是我想说，我觉得双脚呢还是比较珍贵，在接下来的旅程，如果就是一直都是湿湿的脚，真的蛮痛苦。这个帐篷呢是非常容易反潮的，所以我每天早上都要用我的快干巾拧干擦干。我今天还有买到超可爱的袜子，因为我真的觉得太可爱了，洋洋的羊毛袜，8块钱，蛮可以的，超可爱。今天的路呢比昨天好走，它的攀升虽然比较多，但是它的路相对比较大，因为我的左脚真的太痛，到后来就是要掰咖的方式，具有挑战性，但其他部分我都觉得蛮好的。我后来想想，这个颜色呢，它算是蛮保护色，所以远看的话，大家应该看不出来这边有个帐篷，感觉这边有比较温暖一点点。